民法典让法律 easy 一点，让烦恼少一点。老板，我最近不是刚考到驾照，我就很开心开回家的路上啊，然后就忽然有个阿伯就突然跑出来，然后我就急刹。我自己是觉得没有撞到他，那我的车子也没有损毁，可是阿伯就说他好像被我撞到，脚拐到，后来呢？就一直要我赔偿他，他就看起来很凶啊。然后他上法院的时候，他就在法官面前就哭穷啊，然后就说什么他很可怜啊，怎样，就害他不能工作啊。所以他不跟你和解吗？他没有要跟我和解啊，他跟我要钱。遇到假车祸这种问题的，这该怎么处理呢？我们当然请专家来了，民法典让法律 easy 一点，让烦恼少一点。委员，这个我们上次才跟小紫教他怎么样子应对这个车祸碰撞的问题。结果没想到他驾照考完没多久上路之后，真的就遇到了比我们上次讨论黄灯问题更麻烦的假车祸。你觉得这算假车祸吗？其实我个人就曾经碰到过，就是我在开车的时候呢，就有一部车呢从后面速度很快的，然后就超前到我前面，然后就急刹车。对，那急刹车之后，当然我当然也刹车嘛，好，所以车子跟他的车子其实没有碰到。可是呢，我们很正常的一个反应就是你会前面突然刹车，那你过不去啊，因为它挡住你前面嘛。你很自然的一个反应就是你会开车门，你会下来看说，到底怎么回事？然后接着我们不明事理的人，就是说比较少社会经验，那是我年轻的时候发生的，那你就很容易就下车来看说，到底是有碰撞还是没碰撞？那个时候呢，我开车门下来之后呢，然后大概不到几分钟，因为我在车上的时候我就已经报案，因为我学法律的，所以我第一个时间呢，就是你如果碰到任何事情，你就是依照法律的规定去处理，会比较安全，千万不要省略这个程序。其实那天也非常感谢警察了，他们到的速度不算慢了，大概差不多不到10分钟，他们那个警车就到了。但问题就是在警车到之前呢，我下来看之后呢，马上就尾随的有一部的那个骑摩托车，我们倒不是说刺龙刺凤人就是坏人，倒不是了哈。但是我们多多少可以知道他的背景。我们就描述呢，就骑着这摩托车，然后呢，就是摩托车上面是2个人啊，那车上倒是1个人，然后2个人呢之后呢，他的那个就有带的那个凶器。那个所谓的凶器是什么？我最起码我自己印象很深刻，而且也有拍照拍下来，因为那个案子后来到法院去了。他的那个榔头比我的头还大，你知道？我觉得去哪里找这种榔头啊？很大，因为那个扣案的后来我到法院的时候，法院有那个证物嘛，然后也有照片。然后他的那个把也很长，他不是说一个短把一个大榔头，因为我们原来脑筋想的会觉得说你那个那么重的，对啊，就这样子悄悄。对，不是，他那个把也很长，你知道。所以呢，那个时候我们因为年轻，所以也不太那个，我就讲说，我说就是对付女生需要那个用这么大的一个榔头吗？你知道不需要嘛？你就是空手我也打不过你啊！这3个男的我有办法打过你？1个我都打不过，更何况3个，对不对？他可能是汽车维修员，所以呢，随身携带个榔头也是合理的。我跟你讲啊，你这个就是完全就是那个案子里面的他的描述，那个真的有照片呢。那个榔头你很难想象，那个榔头比我头还大。然后后来那个我助理跟我讲说，他那不是要打你的，他是要把你的车子的玻璃撞破、敲碎，他那个不是真的要打，开玩笑，他那个真的打人的话，那不是人就阵亡了，对啊，是吧？就后来这个案子就是到了这个法院去了，因为你如果看那个车子啊，我是在这个内侧的这个车道，对，然后他的车子往前的时候，他的车子并不是直接在我前面，他不是这样子的，他可以嚣张到他是直接切进来，但他车子并不是完整的是在我的车子前面。你如果是完整在我车子前面的话，你可以讲它是前车，我是后车，对不对？碰撞。对，那通常前车跟后车，常常后车会吃亏了，是，你知道对？但是它不是，它的那个车子过来的时候，你可以知道它就是那个车子是斜的，你震你买那种感觉。你知道？然后他也没讲话，然后他就讲说，你这个东西要赔，就是我应该要赔偿他嘛。我是说没有撞到，为什么要
赔偿他。然后等他有警察到的时候，这个摩托车就想溜，因为前面警察还没到的时候呢，他一个车子的人就很凶嘛，那个找我，然后另外两个人从摩托车上面下来，就是带着这个榔头。然后我说警车也到得很快，所以警察真的要很迅速动作，因为民众需要你的保护。警车到了之后，这个2个骑摩托车的人就要溜，你知道，因为他们本来不是下来嘛，然后这2个人就要溜，然后我就跟警察讲，不行，那个是凶器，你必须要扣案。然后那个警察很有意思，你知道，我觉得警察，因为他不是学法律的，他就跟我讲说，你怎么证明他是凶器？我说我怎么证明他是凶器？你待会询问的时候你就会知道，但是你现在必须先扣，因为你没有先扣案的话。摩托车跑掉的话，你将来就死无对证嘛。他那个时候骑摩托车，他要走，我说不行，你要把它扣下来，因为那是凶器，你知道。然后他就讲说，那个他只是行经这边，然后看到他同事的车。我说哇，天下的事无巧不成书，那反正也没关系嘛，那是不是反正到法院？他后来就讲说，因为他是修车厂的那个，所以呢，他那个榔头是修车厂的工具。但我不知道修车厂为什么需要那么大的一个榔头当工具？黑色汽修厂。那还好，那个警察先生呢，虽然有点这个，但是怀疑你，对，但是呢，因为你毕竟是一个开车的、骑摩托车的，你知道对，所以呢，他虽然是这样子呢，但是他也还是把那个摩托车扣下来。所以后来那天我们做笔录的时候呢，我是12点多发生的案件哈，因为那个时候这个我父亲住院，所以呢，我是回家要拿东西去医院里面嘛哈，可是那天呢，我没办法及时到医院去，为什么？因为我从12点做笔录做到晚上8点，我的部分比较简单嘛，但是他们那个共犯的部分有3个，有3名，就是一个是开车的，然后另外2名是坐摩托车，然后最有意思的时候，后面是怎么样呢？到法庭的部分呢，当然被告呢。不管他有道理还是没道理，到法庭的时候就常常惜老带眷。像我看过的，就曾经有这个被告呢，很凶猛哈，那个榔头啊，比我的头还大，你知道，而且很长，很长的那个，你看很凶狠哦。可是到了法院之后呢，他就完全就像小绵羊一样，然后还有这个2个这个婴儿啊，然后抱着啊，然后太太也没有，然后就是他妈妈，然后就出来，就好像一副俨然是他一个人要背负很多的单亲爸爸，单亲爸爸，然后呢，这个就扶老携幼，好像这样的一个情形。最后面呢，有民意代表出来，那时候我还没从政，还有民意代表，民意代表出来，希望呢，我能够放他们一马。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是他的庄脚。所以发生车祸不请律师，请民意代表，然后他还是庄脚，哇，那这事后来怎么善了？那后来我就算了，因为就看在这位这个民意代表的份上，议员吗？对啊，然后这一位民意代表呢，还是我学生。对，这也太巧了吧？对，然后呢，他就讲说，哎，老师，你知道，那个我并没有说你一定要怎么样子做啊。他说，但是呢，因为这个是他的这个庄脚啊，然后，但平常讲，我觉得不管是不是庄脚啦，做假车祸就是不对啦。因为今天是刚好碰到我是学法律的，我是律师，但你如果碰到一般的这个老百姓，他又不学法律的时候，我觉得那个阵仗啊。那个阵仗不要讲说女生啦，我觉得那个阵仗看起来又是车子，又是块头大，然后又是拿着那个榔头，那个平常一般的人都会害怕。我是没有请求他赔偿啦，因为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也没受伤嘛，我没有，但是我只是觉得这案子应该到法院的原因是，我觉得我们要惩治不法啦，因为我相信他挑的原因是就是假车祸嘛，他要制造一个假车祸的现场，然后你会通常来讲你会很害怕，然后你大概就赔钱给他。所以其实这个假车祸委员是亲身经历，但是我很好奇是说有哪一些法条会在这个假车祸里面会用到？就因为我们知道嘛，这些恶混啊，你如果要对付他，可能第一时间喝退他，搞不好我们知道这些法条也可以吓退他。好，这是可以适用的法条很多啦，取决于你当时的情境啊。比如说，像这个他拿的这个比我头还大的这个榔头过来的时候，号称汽修厂榔头。对，那第一个呢，这个你有没有被恐吓的感觉？当然有嘛，所以恐吓罪
它就会出来嘛，哈，就是令人这个心生畏惧嘛，对。因为我记得我到法院去的时候，那个检察官也有问我说，那个他拿榔头出来就是要打你，因为他是拿着榔头，因为我跟他讲话的时候我是往后倒退的嘛，因为他就是节节逼近，对不对？然后我当然不能他节节逼近的时候，我还站在那边，我根本跟比他个人一个那么高，一个那么小的话，我就是一个小鸡对着一个大巨人的话，你怎么样？你当然是很自然的是往后退。然后这个他们拿着那个榔头过来的时候，其实你也担心他动手，对不对？所以你会退嘛？你这其实是你自己本能的反应，因为那个真的太凶器，真的太大了。对，你一定很自然的，你不用经过大脑，你其实就很自然、很本能的退。那个我记得那个检察官呢，在法庭上面问我的关于，因为这个就是恐吓嘛，恐吓你有没有心生畏惧嘛？那个检察官问我的时候，他就说他拿榔头来对着你的时候，你会不会害怕？你知道？然后我就问检察官说，如果是有一个人拿了这么大的比你头大的一个榔头对着你的时候，你会不会害怕？你知道，我问检察官说你会不会害怕？那检察官就跟书记官讲说，对，这个拿榔头，所以心生恐惧，你知道，他就写下来了哈，你知道，所以第一个取决于当时的事实发生的一个状态。如果呢，他都没有这些恐吓的这个事情的话，那他如果目的只是为了他要跟你讹诈一点财物那他可能是这个意图为自己或第三人不法之所有，用这个诈术就是假车祸，使人将财物交付。他在原来我在猜他设计的一个那个剧本应该是说，我这样穿插过来，然后你又是个女生，然后我又块头很大，然后我又有这个同伙的，又骑摩托车又拿了个榔头。正常人他认为你应该是这样说，你有多少钱受伤的？现场逼你和解。对，我就把这个钱给你。我觉得他脑筋的剧本应该是这样，结果他碰到一个是刚好是学法律又是当了很久的律师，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对我来讲，就是我要以身作则啦，我不能够让不法的事物得逞。我记得我后来回家的时候，我哥跟我讲说，你怎么能够做这个蠢事？你知道你有多危险吗？什么东西？然后我就觉得就说不行，这个我们从小这个受的教育就是要有正义啊，要有正义。那所谓的正义呢，不是老是叫别人有正义，对啊，有正义要从自己开始做起。如果你学法律的人，你都屈服于这样子的一个这个违法的话，那你怎么样？尤其我自己除了当律师之外，我又是老师，对不对？你怎么让这个别人？你不能够老是什么事情叫别人去做啊？那个家人当然是很担心了哈，但是呢，我们讲说他有没有达到他这个诈欺的目的？当然也是没有嘛，没有达到他诈。那但是他这个原来设计假车祸，跟观众报告，通常假车祸的设计或者是碰瓷啊，以后我们有机会可能也会再提到这个帝王条款啊，或者碰瓷的地方呢。像这个东西，其实他用的一个心理呢，就是说，你怕惹麻烦，所以你最好现在就跟我和解，所以你最好就已经赔偿我，所以呢，就是用找麻烦的方式，让我们这个善良的老百姓呢，他会因为害怕，然后他会或者不管是害怕也好，或者是说怕麻烦也好，然后就想说，赶快一次把它解决掉，把这个不吉利的事情把它处理掉。但我觉得这个是不对的，因为这个同样的助长了我们现在社会的这个歪风。我觉得的确像我碰到那样的情况有没有危险，我相信家人会担心，是因为它真的是危险性是很大的啊。那但是呢，我觉得我们学法律就是做对的这个事情，而且我们的象征呢是天平。当有人放一个砝码很重的砝码进来的时候，我必须要用等同的砝码压下去，我才能够让它有一个平衡存在。好，我想这个关于假车祸的这个事情这个委员呢亲身经历特别的生动啊。我年轻的时候，我在想说那个场景很像委员在这个教训一些就是乱七八糟官员的那感觉。对，我觉得有时候你要伸张正义其实是有代价的啦哈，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在现场的，我觉得那一天的现场，如果警车没有很快到的话，可能
也是危险。对，也是这个血光也是难免的对。但是我觉得就是说也非常感谢那个警察，所以我在讲说，这个当民众有问题的时候，也真的拜托警察这个作为我们的这个保姆啊，要在第一个时间很迅速，是很累，可是你可以挽救一些不必要的一些的灾难。好的，好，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啊。最后还是要请大家记得呢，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然后留下你的留言啊，告诉我们呢你想要听一些什么内容哈。那我们现在也有超级员超级感谢啊。那我们再说一次，这个最近的上架时间基本固定就是周二晚上9点在委员的个人的频道，那周三的中午12点呢会在历史哥的频道来上架。那花絮的话，我们就是委员频道专属的，所以如果想要看这个有时候花絮，我们不定期会出花絮了哈。那也希望大家呢多多的支持我们这个民法典的系列哦。最近开始有一些这个忠实的观众啊，每集都来看哦，很谢谢你们的支持啊。那我们就期待下一期再相见。我们再次谢谢委员，谢谢历史哥，谢谢观众朋友收看，大家拜拜。一定要给我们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影片说明栏中记得去把它订阅起来哦，记得追踪哦，每周都会更新一集哦。那我们呢就在民法典上见喽，拜拜。